这是我们在迷你世界里做的预制楼板房。接上集咱们做的现浇过梁，在等待了1天后可以拆模了。过梁在中途有在做洒水养护，所以都没有开裂。我觉得做的还蛮成功的，其实。好，接下来固定好门窗后，开始砌剩下的墙。咱们2楼不是有个很大的平台吗？我看有宝子说这么大的平台不用来晒谷子可惜了。果然是会过日子的人。不过就是说把谷子搬到2楼来晒会不会有点太累了？咱们把这个需求记下了哈，一定要在1楼做个大院坝，用来满足这个要求。2楼这个平台咱们就种种花，陶冶情操得了。今天也是赶工期的一天，我要把2楼的安排布局一口气做完了，免得让我的宝子们看得心欠欠的。至于我是女生这个问题，大家讨论也是非常激烈。看着不像哈，只是头发绞得比较短了，喜欢穿宽松衣服而已。这个问题我们就跳过去。墙砌完后，楼顶就直接浇灌了，最下面的木板也可以当做屋内的顶板装饰，咱就不拆了哈。水泥打底，这个是在拼多多3.66元买的电镀锌铁丝网，模拟楼板钢筋。这种大面积浇灌需要好几天才能干透，所以楼顶做完后我们就放着它不管了，边养护边做阳台的装饰，两不耽误。这种铁栏杆应该也是80年代比较常见的类型吧，也有用砖砌的，但是我的砖不太够用，这里就选择栏杆。这么大的露台没有遮挡也不方便。拆完模后，我脑袋里突然出现了一个比较经典的挡雨棚。那个时候院子里吃席、摆桌宴什么的，基本都会拉这么个棚子，不管是出太阳还是下雨都好使。我们四川这边的看着应该很眼熟吧？当当，这就是成品啦，熟悉不？现在想个办法把它固定起来，先用竹子把两边夹住，让它支棱起来，然后在墙上开一排孔，再用钉子把竹子固定住。哦，对了，竹子也要提前开孔，不然钉子一下就会破的。刚刚在角落立的2块砖就是用来卡住支撑杆的，需要用的时候就这样支起来，不用了还可以收起来，这样也不遮挡视野。阳台的花花我们就自己做吧，拼多多12.16元的精品刺梨枝，再加上各种颜色花粉，就能得到一盆三角梅，一盆硫磺菊，这个应该是金鸡菊吧，看着好像绿化带里的花花儿。最近太阳大，给它们遮挡一下。怎么样，这个露台大家还喜欢吗？种了花的阳台看着更增加了几分生机了。猜猜下集做啥？拜拜。